大家好，我是 Benjamin。在视频开始前，我想问大家一个比较扎心的问题：在你的笔记软件里面，是不是已经存了上千条的笔记？但是等遇到真正的问题的时候，学习条也想不起来。我就是这样的。最开始我用的是印象笔记，觉得不够新潮，就用了 Obsidian。后面 Notion 火了，我就用了 Notion， 也花很多时间搭建了很多好看的看板。这些产品不好用吗？不，他们都很强。但是我发现自己陷入了一个怪圈，创建的笔记本越多，自己找东西就越困难。本来我是想好好整理一下知识，结果却搭建了一个数字迷宫，走进去出不来的那一种。直到我遇到了谷歌的 Notebook LM， 第一次用它的时候就觉得很简单直接，就4个字：大道至简。其实越是厉害的高手，脑子里面就有很多模板或框架来解决问题。所以我们学习不是为了囤积零零散散的知识点，而是为了学习模板、学习框架。学习一定要系统化，而不要碎片化。而 Notebook LM 特别懂这个道理，他不会逼着你去分类和整理，他就干一件事，彻底搞懂你喂给他的资料，帮你变成有用的知识，完成输入到输出的闭环。我们不需要手动打字，进入 Notebook 主页，新建笔记本，我直接上传一本经典的 PDF 书籍《思考致富》，或者直接丢进去一个 YouTube 视频链接，瞬间 AI 就读完了这本书。大部分商业书其实核心就讲一个框架，以前我们要花很多天才能读完，现在点一下这个信息图，它直接就把书里的核心框架和模型给你抽出来了。我们要学的就是这个框架。有时候书里的概念太多，读着特别累，点击音频概览。你好，欢迎收听。咱们先来做个思想实验啊。如果说100年前，当时的世界首富安德鲁卡内基说要亲口传授给你一个成功秘诀，你会不会而是2个 AI 主持人在讨论，在辩论你笔记里的内容。这就是把枯燥的知识变成了你通勤路上能听的播客。还有就是，作为商业分析师或投资人，我们最烦的就是做竞品分析。我准备了5份2024年的最新车企调研报告，有特斯拉、比亚迪、蔚来、理想还有小米。现在不用写提示词，点一下资料表，它自动就能识别5份报告里的关键数据，直接转化成结构化的行和列，品牌、定价、优势一目了然。你甚至可以把会议记录扔进去，直接生成会议纪要，或者把资料申请进去，生成闪卡和测验题。这就是这几个功能的本质，把陌生的枯燥的知识转化为你更容易理解和记忆的形态。Notebook LM 已经很强了，是吗？但是细心的朋友可能发现了，它有一个缺陷，就是没有谷歌的全网信息搜索和整合的能力。它只知道你上传的这些旧报告，而不知道今天的股市怎么样，或是某位大佬今天发了什么推特。不过就在前几天 Notebook LM 和 Gemini 彻底合体了，这些都不是问题。下期视频我就带大家研究一下怎么把这对组合用到极致。我是 Benjamin， 我们下期见。